好，刚才看到加州政府针对环保车款提供了补助，但另外一方面，在教育方面的预算却是年年减少，使得现在核桃谷联合学区面临了财务上的窘境。为了保持学校高水准的教学品质，现在学区考虑要提案，透过发行债券来筹资，希望可以更新教室设备。由于加州政府的财政危机，这也使得核桃谷联合学区得不到足够的经费，连年贴钱，目前已经面临了难以负荷支出。为了保持学校高水准的教学品质，因此今天上午核桃谷联合学区总监罗伯特·泰勒博士紧急对外发布说明会，讨论有关于学区将提案一个债券资金的计划。Yeah, we need a bond for several reasons. I think most importantly is we've been fortunate through a lot of hard work and a great deal of community support. 他表示，在加州我们是最低的资助学区之一，邻近的学区每年大约总额有40到50亿美元的额外资金，超过了核桃谷联合学区。因此，他将提案一个大约30年2亿美元的公债基金，来更新教室设备的不足以及学生技术等等。对于房地产税来说，学区内的房价每10万元将会增加40元，但是1991年的公债也将在3年后结束，每10万元将会减少54元的支出。希望社区居民能够多多支持这次提案。学生家长多位代表也共同出席说明会，除了支持这项计划之外，未来他们还将举办多个筹款活动，有了足够的资金运用，对于学生课外活动以及教学设施等都能获得莫大的帮助。其实我们是很支持这个的，其实每一个家庭稍微尽一点点的力，几十块钱也不是很多，10万块才增加40块钱嘛，我觉得这个对于我们这些家庭还是都是可以承受的。作为我们家长会来说，我们也都是积极的帮学校在筹款，就是各种活动啊这样子，所以我们是觉得说能给孩子更好的一点教育，我们能尽一点力，就我们是很支持这个提案的。我很赞成这个棒的提议，因为如果这个棒能通过的话呢，我们学区所有的学生都能受惠，尤其是在 STEAM 方面、科学教育方面呢，还有二教育方面，都能有更多的经费，对学生是非常好的。根据了解，核桃谷联合学区每个学生每年从加州政府所获得的经费，相较之下，比起附近的学区，每个学生每年大约少了是3000美元。学区表示，虽然他们已经把学生的课程列为第一优先，并且把行政支出减到最低，但还是面临了减少课程计划甚至裁员的危机。学区所提出的债券计划也将在2016年11月举行投票，希望这项声明能引起各界的高度重视。中网电视采访报道。